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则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之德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《太上清净经》第2遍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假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然清你浊，然动你静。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须皆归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扰之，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而神自静，诚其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欲未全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外观其行；行无其行，远观其物。物无其物，三者即无，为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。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。无无即无，湛然常寂。即无所即，欲取能生。欲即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德性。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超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《弥勒救苦真经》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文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
香而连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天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无妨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邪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十颗所。1颗，再颗3颗，4颗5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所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冯文信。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。圣慈昭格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今天或学导读到此，感谢点灯师各位贤贤们的慈悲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文信讲师，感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姜老师晚安，团又是姜老师晚安了。赵老师晚安，大家晚安。黄坛主晚安哈，很优秀的黄坛主啊。晚安。晚安。晚安。黄坛主哈。大家晚安。对了，桃园的黄坛主，麻豆的黄坛主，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感恩。洪领任晚安，曾组长晚安。沈前线呢？晚安。沈前线晚安。前线们晚安啊！感恩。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沈一华前贤晚安。